真正的 rich 生活不仅要物质富足，更要有情绪价值的富足。奖金刚刚到手3万。Rich 生活的第一步就是要去超市采购，把冰箱填满。每次飞航班回来根本不想出门，一次性买好大半个月的口粮，交给我家这台荣升517法式方糖平嵌冰箱，雅诗白轻奢玻璃面板，观感和触感让人双双心动。机身很薄，还不到60厘米，完美平嵌，而且它是底部散热，做嵌入更好看，3侧不留缝，和橱柜完美的融为一体。双轴变轨铰链，108度广角，随心拿取，开门也不必小心翼翼，还自己一片松弛自由的空间，给自己满满 rich 的情绪价值感。跟我一起把这517升大空间填满吧。精细分储真的很赞，第一层永远是快乐水，两边也留给牛奶和饮料，可以不多，但想喝就要有。下面就放一些常吃的水果，用来做水果茶也是很不错的。像这种维 C 丰富又耐放的蔬果，可以多囤一点，放个2周都像是新鲜刚摘的。蛋糕、烘焙、甜品脑袋必须囤上。蛋白质也要每天补充。至于这些蔬菜，无论长长短短，都可以全部放进这个全款果蔬抽屉。五谷杂粮这些干货不能反潮，全部放在这个干湿精储空间，可以调节湿度。果蔬在里面也不会失水。晚上要吃的牛排就放右边的生鲜微冻空间，3档控温，不需要等待解冻，简直是上班人的福音。别看塞得满满当当，不用担心细菌异味问题，因为它有全域 IDP 长效净化系统，主动释放负离子，除菌净味。蔬果肉类拿出来只有食材本身的味道。买的冰淇淋和速冻食品就放下面这个 175L 的超大冷冻空间，冷冻区零下31摄氏度冰封锁鲜，锁住肉类食材的鲜味和口感。这种一冷冻口感就大打折扣的鲜虾放在这里面，拿出来肉质还是 Q 弹紧致，冰箱填满真的太有成就感了。打开冰箱总是一片繁盛的景象，是生活里的仪式感，更是回家的归属感，每一处都是用心收集的爱。